父母分众难报金瑶琴三藏法师鸠摩罗什照义。如是我闻，一时佛在舍卫国之树给孤独园，与大比丘二千五百人，菩萨摩诃萨三万八千人聚。尔时，世尊引领大众直往南行，忽见路边巨骨一堆。尔时，如来向彼枯骨五体投地，恭敬礼拜。阿难合掌白言：世尊，如来是三界大师，四生慈父，众人归敬，以何因缘礼拜枯骨？佛告阿难：汝等虽是无上首弟子，出家日久，知识未广，此一堆枯骨，或是我前世祖先，多生父母，以是因缘，我今礼拜。佛告阿难：汝今将此一堆枯骨分作二分，若是男骨，色白且重；若是女骨，色黑且轻。阿难白言：世尊，男人在世，衫带鞋帽，装束严好，一望之为男子之身；女人在世，多涂脂粉，或熏蓝色，如是装饰，即得知是女流之身。而今死后，白骨一般，叫弟子等如何认得？佛告阿难：若是男子在世之时，入瑜伽栏，听讲经律，礼拜三宝，念佛名号，所以其骨色白且重。世间女人，短于智力，易逆于情，生男育女，认为天职，每生一孩，赖乳养命，乳有血便，每孩以五八胡四豆甚多白乳，所以憔悴，骨现黑色，其量亦轻。阿难闻语，痛割于心，垂泪悲泣，白言：世尊，母之恩德，云何报答？佛告阿难：汝今谛听，我当为汝分别解说。母胎怀子，凡经十月，甚为辛苦。在母胎时，第一月中，如草上珠，巢不保木，成聚将来，骨消散去。母怀胎时，第二月中，恰如凝酥。母怀胎时，第三月中，犹如凝血。母怀胎时，第四月中，稍作人形。母怀胎时，第五月中，而在母腹，身有五包。何者为五？头位一包，两肘两膝各位一包，共成五包。母怀胎时，第六月中，而在母腹，六经齐开。何者为六？眼为一经，耳为二经，鼻为三经，口为四经，舌为五经，意为六经。母怀胎时，第七月中，而在母腹，生成五节，三百六十，即生毛孔，八万四千。母怀胎时，第八月中，生出一智，以及九窍。母怀胎时，第九月中，而在母腹，吸收食物，所出各植，桃梨蒜果，五谷精华。其母身中，身脏向下，手脏向上，欲如地面，有山耸出，山有三名，一号须弥，二号夜山，三号血山。此设玉山，一度崩来，化为一条母血凝成胎儿食料。母怀胎时，第十月中，孩儿全体一一完成，方乃降生。若是爵位孝顺之子，勤权合掌，安详出生，不损伤母，母魔所苦。倘而爵为忤逆之子，破损母胎，扯母心肝，
踏母胯骨如千刀绞，又仿佛四万仞宰心，如斯众苦出生此儿，更分七言，上有十恩。第一，怀胎受父恩；第二，临产受苦恩；第三，生子忘忧恩；第四，咽苦吐甘恩；第五，回甘救师恩；第六，哺乳养育恩；第七，洗濯不尽恩；第八，远行意念恩；第九，身家体恤恩；第十，就近怜悯恩。第一，怀胎守护恩，颂曰：累劫因缘重，今来托母胎，月余生五脏，七七六经开，体重如山岳，动指节风灾，罗衣都不挂，装尽惹尘埃。第二，临产受苦恩，颂曰：怀经十个月，难产将欲临，潮潮如重病，日日似昏神，南疆黄布树，愁泪满胸襟，含悲告亲族，唯惧死来亲。第三，生子忘忧恩，颂曰：慈母生儿日，五脏总开张，身心俱闷绝，血流似涂扬，身以闻而见，欢喜倍加长，喜定悲还至，痛苦彻心肠。第四，咽苦吐甘恩，颂曰：父母恩深重，故连眉失时，吐甘无少息，咽苦不平眉，爱重情难忍，恩深父辈悲，但令孩儿保，慈母不慈机。第五，回甘救师恩，颂曰：母愿身投师，将儿一救甘，两乳充饥渴，罗袖掩风寒，恩怜恒废枕，宠弄才能欢，但令孩儿稳，慈母不求安。第六，哺乳养育恩，颂曰：慈母向大地，严父配于天，父载恩同等，父娘恩亦然，不憎无怒目，不嫌手足挛，但父亲生子，终日习兼连。第七，喜濯不尽恩，颂曰：本是芙蓉植，精神健且丰，眉分新柳碧，脸色夺莲红，恩深催玉茂，喜濯损盘龙，只为怜男女，慈母改颜容。第八，远行意念恩，颂曰：死别成难忍，生离时亦伤，子出关山外，母亦在他乡，日夜心相随，流泪数千行，如元气爱子，寸寸断肝肠。第九，身家体恤恩，颂曰：父母恩情重，恩深报时难，子苦怨代受，儿老母不安，闻道远行去，怜儿夜卧寒，男女暂辛苦，常使母心酸。第十，就近怜悯恩，颂曰：父母恩深重，恩怜无歇时，起坐心相逐，静遥一语随，母年一百岁，常忧八十儿，欲知恩爱断，令尽使分离。佛告阿难：我观众生，虽少人品，心行愚蒙，不思爹娘，有大恩德，不生恭敬，忘恩背义，无有仁慈，不孝不顺。阿娘怀子，十月之中，起坐不安，如情重担，饮食不下，如常病人，月闷生时，受诸痛苦，须臾产出，恐已无常，如杀猪羊，血流遍地，受如是苦，生得而生，咽苦吐甘，抱持养育，洗濯不尽，不但劬劳，忍寒忍热，不辞辛苦，甘处而卧，湿处五年，三年之中，饮母白血，
因孩童子乃至成年，教导礼义，婚嫁淫谋，废求资业，协和艰辛，勤苦百倍，不言恩惠。男女有病，父母惊忧，忧及生病，视同常事，子若病除，母病方悦。如思养育，愿早成人，及其长成，反为不孝。尊亲语言，不知顺从，应对无礼，恶眼相视。欺凌伯叔，打骂兄弟，毁辱亲情，无有礼义。虽曾从学，不遵范训，父母教令，多不依从，兄弟共言，每相为利。出入来往，不起尊堂，言行高傲，善意未视。父母训罚，伯叔与非，同幼怜悯，尊人遮护，渐渐成长，狠戾不调，不服亏违，反生甜恨。弃诸亲友，朋父恶人，其久成性，任非为事。或被人诱，逃往他乡，违背爹娘，离家别眷。或因经济，或为政行，仍染阴循，便未婚娶，由思留爱，久不还家。或在他乡，不能谨慎，被人谋害，横事勾牵，枉被刑责，牢狱枷锁。或遭病患，恶难迎缠，求苦积累，无人看待，被人前见，尾气皆渠，因此命中无人救治，膨胀烂坏，日暴风吹，白骨飘零，寄他乡土，便与亲族欢会长乖，违背慈恩。不知二老永怀忧念，或因啼泣眼暗目盲，或因悲哀气咽成病，或缘一子衰变死亡，作鬼报魂，不曾割舍。或父闻子不从学业，捧竹一端，无赖粗顽，好习无益，斗打窃盗，触犯乡闾，饮酒出仆，奸非过失，带累兄弟，恼乱爹娘。晨去暮还，不问尊亲，动指寒温，会朔朝暮，永乖服侍，安床见枕，并不知闻。参问起居，从此间断，父母年迈，形貌衰羸，羞耻见人，忍受欺役。或有父孤母寡，独守空堂，犹若客人，寄居他舍，寒冻饥渴，曾不知闻。昼夜长啼，自嗟自叹，应奉干旨，供养尊亲。若被忘人，冷漠世事，每作羞惭，为人怪笑。或持财时，供养妻儿，忘觉疲劳，无必羞耻，妻妾约束，每事依从，尊长甜喝，全无畏惧。或父侍女，侍配他人，未嫁之时，衔接孝顺，婚嫁已弃，不孝遂增。父母为田，极生怨恨，夫婿打骂，忍受甘心，亦信他宗，情深眷重，自家骨肉，却以为疏。或随夫婿外郡他乡，离别爹娘，无心恋慕，断绝消息，音信不通，遂使爹娘悬肠挂肚，刻不能安，宛若倒悬，每思见面，如可思将，慈念后人，无有休息。父母恩德无量无边，不孝之谦，猝难成报。尔时大众闻佛所说父母重恩，举身投的，堆胸自扑，身毛孔中，膝皆流血，闷绝壁的，良久乃苏，高声唱言：苦哉苦哉，痛哉痛哉，我等今者身是罪人，
从来未觉，名若夜游，今悟之非，心胆俱碎。唯愿世尊哀悯救援，云何报的父母深恩。尔时如来即以八种身重梵音告诸大众，汝等当知，我今为汝分别解说，假使有人左肩担父，右肩担母，眼皮至骨，穿骨至髓，绕须弥山，经百千劫，且留眉怀，犹不能报父母深恩。假使有人遭饥警劫，位于爹娘，尽其己身，鸾歌碎坏，犹如为臣，经百千劫，犹不能报父母深恩。假使有人位于爹娘，手执利刀，弯起眼睛，现于如来，经百千劫，犹不能报父母深恩。假使有人位于爹娘，亦以利刀割其心肝，血流遍地，不辞痛苦，经百千劫，犹不能报父母深恩。假使有人位于爹娘，百千刀戟，一时刺身，于自身中左右出入，经百千劫，犹不能报父母深恩。假使有人位于爹娘，打骨出髓，经百千劫，犹不能报父母深恩。假使有人位于爹娘，吞热铁丸，经百千劫，变身焦烂，犹不能报父母深恩。尔时大众闻佛所说父母恩德，垂泪悲泣，痛割于心，涕丝无迹，同发声言，深深惭愧，共白佛言：世尊，我等今者身是罪人，云何报的父母深恩？佛告弟子：欲得报恩，为于父母书写此经，为于父母读诵此经，为于父母忏悔罪愆，为于父母供养三宝，为于父母受持斋戒，为于父母布施修福。若能如是，则得名为孝顺之子，不作此行，是地狱人。佛告阿难：不孝之人，身坏命终，堕于阿鼻无间地狱。此大地狱纵广八万由旬，四面铁城，周围罗网，其地一铁，圣火动燃，猛烈火烧，雷奔电烁，羊铜铁枝，浇灌罪人，铜狗铁蛇，横吐烟火，焚烧主炙，枝高焦燃，苦痛哀哉，难堪难忍。钩杆枪槊，铁枪铁串，铁锤铁戟，剑术刀轮，如雨如云，空中而下，或斩或刺，苦乏罪人，力竭受殃，无时暂歇。又令更入于诸地狱，头戴火盆，铁车碾身，纵横驶过，肠肚分裂，骨肉焦烂，一日之中千生万死，受如是苦，皆因前生忤逆不孝，故获思罪。尔时大众闻佛所说父母恩德，垂泪悲泣，告于如来：我等今者云何报的父母深恩？佛告弟子：欲得报恩，为于父母造此经典，是真报的父母恩也。能造一卷，得见一佛；能造十卷，得见十佛；能造百卷，得见百佛；能造千卷，得见千佛；能造万卷，得见万佛。是等善人造经立故，是诸佛等常来慈护，历使其人生生父母得生天上，受诸快乐，离地狱苦。尔时阿难及诸大众：阿修罗、迦楼罗、紧那罗、摩侯罗迦、人非人等、天龙、夜叉、
干闼婆及诸小王转轮圣王，是诸大众闻佛所言，身毛皆竖，悲泣哽咽，不能自裁，各发怨言：我等从今敬畏来祭，应遂此身犹如为尘，经百千劫，是不为于如来圣教，应以铁钩拔出其舌，常有游寻，铁犁根之，且流成河，经百千劫，是不为于如来圣教，应以百千刀纹于自身中，自由出入，是不为于如来圣教，应以铁网周匝缠身，经百千劫，是不为于如来圣教，应以错对斩碎其身百千万段，皮肉筋骨悉皆零落，经百千劫，终不为于如来圣教。尔时阿难从于座中安详而起，白佛言：世尊，此经当何名之？云何奉持？佛告阿难：此经名为《父母恩重难报经》，以是名字，汝当奉持。尔时大众天人阿修罗等闻佛所说，皆大欢喜，信受奉行，作礼而退。太上感应篇明一章第一。太上曰：祸福无门，为人自照，善恶之报如影随形。是紧张第二。是以天地有思过之神，依人所犯轻重，以夺人算。算减则贫耗，多逢忧患，人皆恶之，行祸随之，吉庆避之，恶心灾之，算尽则死。见查章第三。又有三台北斗神君，在人头上，怒人罪恶，夺其计算。又有三尸神，在人身中，每到更生日，折上一天槽，言人罪过。月会之日，造神亦然。凡人有过，大则夺计，小则夺算。其过大小，有数百世，欲求长生者，先须避之。积善章第四。是道则进，非道则退。不履邪径，不欺暗室，积德累功，慈心于物，忠孝有悌，正己化人，金孤恤寡，敬老怀幼，昆虫草木，犹不可伤也。以悯人之凶，乐人之善，济人之急，救人之危。见人之德如己之德，见人之失如己之失。不张人短，不炫己长，恶恶扬善，推多取少。受辱不怨，受宠若惊，施恩不求报，与人不追悔。善报章第五。所谓善人，人皆敬之，天道佑之，福禄随之，众邪远之，神灵畏之，所作必成，神仙可祭。欲求天仙者，当立一千三百善；欲求的仙者，当立三百善。诸恶章第六。既或非义而动，非礼而行，以恶未能，忍作残害，因贼良善，暗侮君亲，慢其先身，叛其所事，狂诛无实，谤诛同学，虚诬诈伪，勾结宗亲，刚强不仁，狠戾自用，是非不当，向背乖疑，月下取功，产上息止，受恩不敢，念怨不休，轻蔑天明，扰乱国政，赏及非义，刑及无辜，杀人取财，亲人取位，诸将入服，伐政排贤，凌孤逼寡，弃法受禄，以职为屈，以屈为职，入侵为众，见杀加怒，知过不敢，知善不畏，自罪以他，
雍色方术，善放圣贤，清灵道德，射飞逐走，八折经期，填穴覆巢，伤胎破卵，怨人有失，毁人成功，为人自安，减人自益，以恶易好，以私废公，窃人之能，避人之善，行人之丑，劫人之私，好人获财，离人骨肉，亲人所爱，助人为卑，惩治作威，辱人求胜，败人苗嫁，破人婚姻，继父而骄，继免无耻，任恩推过，嫁祸卖恶，孤买虚誉，包住显亲，错人所长，顾己所短，成威破邪，纵暴杀伤，无故减财，非礼烹宰，散气无故，劳扰众生，破人之家，取其财宝，掘水放火，以害邻居，紊乱规模，以败其功，损人器物，以穷人用，见他显贵，怨他破散，见他美色，起心思之，负他获财，怨他生死，干求不遂，便生咒恨，见他失变，便说他过，见他体相不惧而笑之，见他才能可称而异之，埋骨验人，用药杀术，贿赂师父，抵触父兄，强取强求，掳掠致富，巧诈求签，赏罚不平，逸乐过节，苛月其下，恐吓于他，怨天尤人，喝风骂雨，斗和争讼，望逐同党，用妻妾语，为父母训，得心忘故，口是心非，贪冒于财，欺罔其上，造作恶语，谗毁平人，毁人称职，骂神称正，气顺孝逆，背亲相疏，指天地以正彼怀，引神明而见伪事，失与后悔，假借不还，分外营求，力上施舍，淫欲过度，心毒冒词，会时为人，左道过重，短尺狭度，轻称小身，以伪杂真，采取尖利，压良未见，慢莫于人，贪婪无厌，咒诅求职，嗜酒被乱，骨肉纷争，男不忠良，女不柔顺，不合其事，不敬其夫，美好金花，常行妒忌，无形于妻子，失礼于舅姑，侵犯先灵，违逆上命，作为无益，怀邪外心，自咒咒他，偏增偏爱，越紧越躁，跳石跳人，损子堕胎，多行隐僻，会蜡歌舞，硕旦好怒，对北辟拓极逆，对灶吟咏疾哭，又以灶火烧香，会柴作食，夜起裸露，八节行刑，拓流星，指红泥，折指三光，九世日月，春月寥烈，对北恶骂，无故杀龟打蛇，恶报章第七，如是等罪，司命随其轻重，夺其计算，算尽则死，死有余则，乃殃及子孙。又诸横取人才者，乃计其妻子家口以当之，见至死丧。若不死丧，则有水火盗贼，遗亡器物，疾病口舌诸事，以当妄取之职。又枉杀人者，是一刀兵而相杀也。取非义之财者，譬如漏釜救饥，鸩酒止渴，非不暂保，死亦及之。只为章第八。夫心起于善，善虽未畏，而及神以随之；或心起于恶，恶虽未畏，而凶神以随之。悔过章第九。其有曾行恶事，后自改悔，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，久久必获吉庆，所谓转祸为福也。例行章第十。
故及人与善，事善，行善，一日有三善，三年天必降之福。凶人与恶，事恶，行恶，一日有三恶，三年天必降之祸。胡不免而行之？陶渊明《圣经》经序第一。汉寿亭侯月节桃源经，书于玉泉寺，夜梦与凡人。万经千典有，无经未举行。这耳传尘世，不可视为轻。太上老君三界灵，众圣五岳雷电神。五湖并四海，日月斗星辰。天下城隍听号令，万方土地各遵行。万圣朝真君奏议，普天之下尽颁行。于是救苦大仙、太上真君、太白金星，共同注解，复奏明章，行于四海。黄土巩固，万民永赖。元始第二，吾乃子为公理诸一神，且管文昌五区星。只因张先无主侠，敕令随无畏从神。检点少男与少女，或损因致绝子孙。宋生催生及难产，妹腰伤残斑痘疹。如有焚香拱送者，转或未详显圣灵。今有塑化无相者，策立张先持弹弓。见之战国清凌乱，令吴陵凡救万民。玉皇赐我名和姓，子虚武转作忠臣。灵童解释诸侯难，绝却奸情并国心。楚无道九荒营，昭关过此难，吴越动刀兵。道无一生为孝子，数世作忠臣。敕令我管钱塘事，昼夜领朝行。汉室多奸党，改姓下凡尘。春秋丈夫制，生长解良辰。止官为我姓，下界又称臣。幼儿离乡，壮而出世。大丈夫以四海为家，何患乎吾无兄弟。入桃源，睹两人其意，请问英雄何处。雄赳赳朗曰张飞，貌堂堂温言刘备。出身同的金冯主，须呆晚天河水来荡敌。臣栽龙虎风云会，改牛马昭告天地，结义匡扶汉室。破黄金，诛董卓，吕布弼。结寨剿曹坚，转入空营内。燕吕散徐州，且扫无存地。剪烛张辽谋，破壁云长翼。将汉不将曹，忠臣不事耳。封汉寿亭侯，应吴汉重铸。三日华言，曹满美意。颜良文丑统兵围，敢对立功，可酬曹归计。封金阙应三辞操，妾眷寻兄一点忠。千里寻兄添义气，五关斩将有威风。离合英雄乾坤内，相逢兄弟古城中。至上虽高无绝胜，运筹故时少经纶。三叶茅庐卧龙宴起，大梦谁先觉，平生我自知。草堂春睡足，窗外日迟迟。未出茅庐，三分已定。孔明原是广惠星，即是前朝颜子陵。此生诸葛亮，在宋朱文公。轮回三世香，永不下凡尘。鼎足三分闲的窄，江山惊唤许多人。大哥已在清虚府，关某今掌三天门。
三地四川为土谷，美其忠良故国兴。在宋义姓岳飞江，在唐改会曰张巡，轮回三转皆忠烈，上帝封位故国神。小可兵戈不差汝，大难为邦在下臣。天下臣皇皆将相，正直为神古至今，为人忠孝感天地，岂在持斋佛显灵。饮食衣服修华美，随着随餐莫厌增。禽兽一切皆性命，无故自食改生灵。一切化身皆活命，何苦张弓补往寻。草木花果休折采，严冬零落发阳春。万物稀寒天地化，衣食生长与人灵。尔能遵守习万物，福有攸归或不亲。勿为善小而不作，勿为恶小而可行。天网恢恢分曲直，神灵赫赫定亏盈。孝悌忠信人之本，礼义廉耻人之根。尔能听无行善事，定有祥云足下腾。吾受三天门掌握，万神启奏无先闻。善者记录加官爵，恶者遭殃绝子孙。报应迟速时未到，昭彰早晚祸福临。修道天高无耳目，亏心暗室有游神。敬神如在须沉静，不可狂言泄圣明。力学第三。吾素览春秋，又观孔孟，唯以孝弟为先，修身治国为本。一端风起，兵戈伤残民命，十余年甲不离身，刀无捷径。夜无稳睡三更，日不饱餐一顿，东战西征，百战而江山才定。白了须鬓星星，力倦马雷刀钝，费尽赤胆忠心，换得各封侯金印。到如今，乱臣贼子，捕风捉影，奸贪谗佞，结党凄凉，言无一定，不思礼义廉耻，孝弟忠信，是美乎行，旅途侥幸。篡君位，戮忠臣，好过财，淫美色，杀人纵性，只顾爽心乐事，岂晓得后来报应。古今好事多磨，无勉强苟求捷径。如彩云流离，鲜花明月，人不知机。如钢刀快缺，妄动横行，造下了些冤孽。远则几年，近则数月，报应无差，法难漏泄。如人未遭逢，各有时节，当思守命由天，安贫乐业。如百亿仓足成功，其物焉能精竭，草木不能培植，难长许多枝叶，五谷少用耕除，苗虽秀而不实。文臣时改寒窗，方朝精阙，武将百战临危，使得公侯并列。吾乃日月精忠，乾坤大节，天崩我崩，地裂我裂。道报第四。又奉上帝加御敕，掌握凡间善恶人。万国九州皆敬服，道无中亦独称尊。塑形画像乾坤内，如我英雄有几人。火龙烧赤兔，水兽炼青风。卧蚕眉八字，丹凤目双睛。五龙须摆尾，一虎额摇身。金钟冲日月，意气贯乾坤。韬略其孙膑，计谋胜范增。须长亦更长，面赤心犹赤。英雄气盖世，竹残刀破壁。风库应悬梁，绝路辞不受。偃月刀，磨人快。叹兄弟不在，卧蚕眉，锁未开。恨江山几改。
亘古功名难比定，三天门下封元帅。稽首顿首，上帝敕令各部将帅。今传下界，抄录讽诵不在，人能遵行，系御妖精，官居千载，能权一世，峥嵘三代。清晨法旨，汇集诸神施行。节训第五。者忠良，竭力匡衡，孝顺无改，廉洁不乱心田，节义临危不败。忠孝廉洁之章听解。君使臣以礼，臣事君以忠。日用朝廷禄，当思补报功，报国臣之本，习促将之宏，不恃文臣过，不灭武将功，记录文华殿，举何见章功，丹心如赤日，未必至三公。秦桧是魏犬，岳飞四帅中。魏人子，孝魏先，孝顺两字紧相连。勿使恼怒常使欢，暖衣饱食无饥寒。病医药，必自煎，急需常过现清钱。夜不解衣朝不食，时时刻刻在身边。耳能孝顺耳子孝，点点滴滴看眼前。大顺孝，地位传，二十四孝及周全。在生不供奉，死后祭灵前。不孝子，惹灾迁，虎寒蛇咬病相缠。官刑牢狱遭充沛，水火之灾时可怜。或是悬梁刀毒死，不孝之人苦万千。速速改，莫迟延，世人孰无过，改之为圣贤。人无过，独行权。廉生畏，节身言，细检点，必宜贤。昔贤昔圣由天命，学理学师听自然。却周粟，隐山川，为人似玉无瑕殿，立志如同铁石坚。守己禄，莫训偏，损人利己子孙冤。廉者不受嗟来食，志士不引道之权。慈奉元献节，为精良正廉。坐怀不乱柳下惠，庇护无容辱众廉。一时怎如草里美，瓜季何胜菜根甜。俸禄只堪公礼仪，举家食费锦盘桓。百工台回施节物，满箱装果昧心前。吃杖徒留谁不怕，劝尔抬头看上天。纵容难服如狼虎，谋占君民的雨田。事败欲衰参结告，拔冢平房冤报冤。富难穷极为昌道，恨杀当初恶要钱。人之节如竹又如月，广大与高明，圆融更清洁。一身直不弯，挺挺七霜雪。一镜参天秀，五风弄明月。额英气竹林，点点斑皆写。即如苏五丈，树有十二节。李陵屋其间，苏武尽其列。众生始西域，三十六国阙。节一泉，神圣月，或掌天曹氏，或补城黄缺，或升公与侯，富贵千年也。乱臣并贼子，美法忠良也。一见须欢喜，心口各相别。心藏丈八毛，一存三尺铁。舌下有龙泉，杀人不见血。贪酷客奸缠，自允儿孙绝。无畏吃常斋，无不信一说。地狱即城隍，三宝光日月。救济急难人，就是解冤结。此四节，忠孝廉洁，祥明圣阶。后列二十四节，擎天顶的蒙永神，捧日举月普照神，列肃章心明朗神，疑心换豆包亮神，
腾云驾雾飞渡神，驱雷掣电威烈神，呼风唤雨扰攘神，坠漏雨霜苦费心，飞沙走石劫路神，翻江倒海与湖神，崩山颓岭铁甲神，冻水开冰结化心，焚炎烛火流光心，开花结果娇媚心，长河秀骨意会心，抽牙战夜发育心，枯木合则催结神，走兽飞禽捕捉心，鱼虾蟹鳖踊跃心，飞跳蛛虫缠扰心，作文至字文昌心，新兵布阵五驱心，考证岁时测运心，造作工艺巧作神。众星听令，各回本部，变化发生，稽首神明，无极众圣，不可思议功德。经变第六，值年值月将，值日值时神，夜叉黑煞帅，日令缴结兵，往来细鉴察，不得漏毫分。会同家宅鬼神，者令司命君，如有遣送男和女，速速报之闻。家宅公辞经，妖媚化未成，传周奉辞经。风波即刻平，行人配此经，路途保安宁。书生看此经，不久不轻云。妇人送此经，儿女无难成。若为王化念，王化早超生；若为父母念，父母享霞龄。焚香高诵念，祈福即来临。日念三五遍，或诵百千声。人能超应诵，诸吉不相亲，诸神皆欢喜，宅舍并光明，或赐福与寿，或婴儿与孙，凶事化未及，福禄受众增。斗口天君，亲奉汉室汉寿亭侯，关圣大帝敕令。大帝曰：吾曾言，日在天上，心在人中。心者万事之根本，儒家五常，道士三宝，皆从心上生来。人莫大于忠孝，亦莫大于廉洁，二者五常之首。圣人参赞化育者，此而己；仙佛超神入化者，此而已。自有天地以来，这个无极太极之理，浑然包罗。古今常玄，诸帝王圣贤仙佛，万经千典，只是明此理，成此事而已。吾系子为元中，火之正气。火，黎明相也，故主文昌。火，又烈性也，故主武曲。文主仁，仁守忠孝；武主义，义守廉洁。为是举天下万事皆为圣贤仙佛，此有昼无夜，有阳无阴，绝无之理也。自战国以来，吾出世匡君救民，不得已以公善之心忘事，此桃源今之所以现身说法也。奈何世之人，真性不密，邪僻用心，见无平常之言。不曰圣人不出此交经语，则曰圣人不出此浅近语。
呜呼，势必欲无重作五经，呆世之至于贤不孝，皆尽毒之乎？不独此也，现在身列文儒，亦妄行止薄。吾因周子凛凛持诵多年，只得注解明白，如再有善行诋毁者，轻则令温火灭之，重则命周仓斩之，无悔。明圣经本系梦与玉泉四僧，僧醒而传述。首句汉汉，上依汉字，乃代名，即大汉也，汉寿亭，系地名也。其先祖父人人诵此经者，是以孝念心动人心也。中言经中冲日月，意气贯乾坤，即孟子所谓三呼天地也。曰念赤须长者，即大学所谓心广体盘，孟子所谓罪念盎背也。至投胎转劫之说，儒者不言，不知世道两门，并非无据，是力察古今，借尸还魂，灵可转寄，亦勿入胎，岂少也哉？吾言在列国，在汉，与在唐宋之言，实非狂也。诸君是对何之？在四章言中，文武臣僚皆当敬体，则是三代以上之臣也，魁龙一高其人也。言孝，则曰不解衣不食，则是善请门，文王其人也。滴水还原，孙幼孝子，则子孙保之，大顺其人也。说到二十四孝，古今昭如日月，隔天地，动鬼神，岂非确然可据者哉？连在周礼以六纪未定，时从义字终身，故谓愚昧者痛斥。而连泉倒水，举一二而以阔之也。节如竹，竹有云也；如月，月有度也。非云则混，非度则昏。古今大节不愚者，愚亦殆尽。后遣诸神鉴察，以时素应，无亦大备佛心。以我未教，我故不辞；以我未遣，我亦不辞。但愿人人从此教言浅言作去，一一果自信于心中，然后探圆妙之理，入上圣之班，无亦不怪，而且快然也。将此语者灵官传世之之，为此数告周载人等，一心体此，以心应心。心在人中，日在天上，轻哉勿呼。弥勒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清领宝齐鲁灵山地拈花印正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的大正四川王桃心天真收元挂圣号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几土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鲁九连圣教归上乘，天花老垂玉线收元显化在古东南北两极，连宗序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将下通天窍无隐山前对河图，因而要想归家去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朵朵金莲去超生时的西来白羊子香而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三灾八难不来亲，要想成佛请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念无声，老将下真天咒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是五方列仙，下天宫各方城隍来对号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观慈悲大地主赦罪三曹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清点文不接地神，
八大金刚来护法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三十六元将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保佑香儿的安宁北方真五位将帅青脸红法显神通，扯起造旗遮日月头顶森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位帅手速青珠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火光落地化位成四海龙王来助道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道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收服南阎归正宗来往造下真言咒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邪神不敢来近身持念一遍神通大持念两遍的超身。持念三遍神鬼怕亡两邪魔化位成修持劫内寻路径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十口清净经。老君曰：大道无形，身育天地；大道无情，运行日月；大道无名，常养万物，无不知其名。强名曰道。夫道者，有清有浊，有动有静。天清的浊，天动的静，男清女浊，男动女静，降本流末而生万物。清者浊之源，动者静之基。人能常清静，天地悉皆归。夫人神好清，而心扰之；人心好静，而欲牵之，常能遣其欲，而心自静；成其心，而神自清。自然六欲不生，三毒消灭。所以不能者，为心未成，欲未遣也。能遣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；外观其形，形无其形；远观其物，物无其物。三者即无，唯见于空。观空亦空，空魔所空，所空即无，无无亦无，无无即无。湛然常寂，寂魔所寂，欲岂能生？欲寂不生，即是真境。真常应物，真常的性，常应常静，常清净矣。如此清净，见入真道，即入真道，名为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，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老君曰：上士无真，下士好真。上德不德，下德执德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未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惊其神；既惊其神，即着万物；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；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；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便遭浊辱，流浪生死，长沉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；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百孝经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一个孝字，全家安；孝顺能生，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。孝孝亲亲则莫回言，习乎人间不识孝，回心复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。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与共难，福禄皆由孝字的天。将孝子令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
公婆上堂门尽孝又若孝来又若贤女的书名先学孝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香港人亲近孝在家中大小欢孝子逢人就劝孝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死后孝子万古传处世唯有孝力大孝能感动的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孝父孝母孝祖先父母生子原为孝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下辈孝子照样还堂上父母不知孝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入孝出替自然安亲在应孝不知孝亲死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孝贵实行不在言孝子齐家全家乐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一孝即是太平年能孝不在平和富善体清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忍让二字把孝全孝从难处见真孝笑容满面成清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孝思关寡亲引单赶紧孝来光阴快亲由我孝受由天。生前能孝方贵孝死后尽孝徒枉然孝顺传家孝是宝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贵乳上知孝乌鸦反哺孝亲言为人若是不知孝不如禽兽时可怜。百行万善孝为首当知孝自是根源念佛行善也是孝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乎大哉孝孝以无穷孝无边此篇句句不离孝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十遍千个孝念得百遍万孝全千遍万遍常常念消灾免难百孝篇。